大家好，本节介绍题花的绘制。在瑞能字板系统中，题花绘制步骤如下，可以分为4个步骤。第一步，题花色码绘制花型。在绘制好花型后，需要设置银塔下沙嘴。设置好沙嘴后，需设置编译参数，最后进行编译。接下来，具体讲解每个步骤。第一步，题花色码绘制花型。题花色码可以分为2组，第一组题花色码为231至239，第二组题花色码为241至249。注意，题花 V 时才使用第二组题花色码，也就是说，一般题花只需要用到第一组题花色码231至239。V 做全题花的情况，将会在后面做详细的讲解。在花样组成绘制题花花样时，不同的沙嘴只能使用不同的色码，不能重复使用色码。与嵌花相比较，只要嵌花区域是封闭的，那么同一个色码可使用不同的沙嘴。但是题花是不同的，同一个题花色码只能设置1把沙嘴，即色码和沙嘴是一一对应的，无论是不是封闭区域，一个题花色码只能设置1把沙嘴。接下来实例介绍。打开的文件，题花花型已经绘制完成了。可以看到，这里有用到3个题花色码：234、235和236。也可以使用231至239中其他3个色码，这里由于颜色搭配而选择这3个色码。绘制完成后，第二步需要设置银塔下沙嘴。银塔下沙嘴的设置和嵌花是类似的。首先点击编译按钮，打开银塔下沙嘴设置，进入沙嘴设置界面。接下来，在沙嘴右上方，按照色码设置沙嘴号，可指定沙嘴的编织顺序。在系统默认情况下，编织顺序是由色码的大小决定的。根据色码的大小，按从小到大的顺序进行编织，即231的沙嘴最先拆行编织，接着232的沙嘴拆行编织，以此类推。也可以强行指定沙嘴的编织顺序。在沙嘴设置界面指定编织顺序，然后回到编译界面，设定沙嘴号的初始停放位置。接下来实例操作。在花型绘制完成后，需设置银塔下沙嘴。单击工具栏上的编译按钮，选择银塔下沙嘴设置。在沙嘴设置界面的右上方，根据题花色码设置沙嘴。这里用2、4、6 3把沙嘴。在编译时，默认情况下，编织顺序为234、235和236，即沙嘴的编织顺序为2号、6号、4号。假如需要的编织顺序为235、236、234，那么在顺序列这样填写。那么沙嘴的编织顺序为6号沙嘴先拆行编织，接着4号沙嘴拆行编织，最后2号沙嘴拆行编织。这就是沙嘴顺序的设定。确定。回到编译界面，
设定沙嘴初始的位置。6号沙嘴放在右边或左边。设定完沙嘴后，接下来需要设置编译参数。编译参数的设定，首先需要设定提花的背面组织，在功能线214上设置，右击，这里为3色提花，背面组织选择天珠1×1×2及133号色。这就是提花背面组织的设定。不设定时，默认为浮现提花，即背面组织为空针。设置完背台组织后，由于这里选择的背面组织为天珠1×1×2，需设置的编译参数就比较少。可以不设置提花设置页面中的浮现处理，其他编译参数的设置与普通花样是一样的。这就是提花编译参数的设定。完成好提花绘制的步骤后，单击编译，可以看到编译后 CNG 行数为772行。反编译查看结果，这里为天竺1×1×2，沙嘴的编织顺序为6号沙嘴、4号沙嘴和2号沙嘴。本节介绍完毕，谢谢大家。